看我们这好吃的多不多？看我刚看的，我感觉像飞天的感觉，一时半会儿看不出来。总觉得这个画面还可以。刚刚这儿有些战俘敲半天敲掉，一会儿用水看看它对比度如何。我看这好像飞天的感觉。我们来看看我这个水对比度应该可以，你看，看是吧？太麻了，再重也把它背走。你看，关键上面这个，飞天，奔月，嫦娥奔月还是飞天？都装了一个不得背走，哎呀，不得了，对比度还行。